美女，点一首歌听吗？不点。点一首歌嘛？不要。美女你好，点一首歌听吗？多少钱？10元。10元？啊，对。我看一下，我带钱了没有？唱得好听，都给你。一首10元就可以了。要听什么样的歌曲呢？我觉得女孩子在外面拼搏不容易，谁说女孩子不行呢？对不对？加油唱，好好唱。好，唱的什么呢？要听什么歌呢？我突然不知道自己想听什么歌了，脑子里空白。你就唱你拿手的吧，好吧。我要是听得喜欢，你就这些钱哈。咱们都是你的，就是你的辛苦费。辛苦费10元一首就行了。那要不给你唱一首《容易受伤的女人》怎么样？对，你可以发现的话就有油。可以啊。好，你怎么知道我最近受伤了？受伤了吗？10元就可以了，真不用，你留着啊，谢谢，好吃。